千万不是手 kick kick， 手 kick kick， 这就太晚了。看好一个准确的时间点，腿没动，腿动，同时，明白了吗？你刚才的一个问题就是收腿太慢了。OK， 当你如果能做这个感觉，你是 ready 的，你是准备好的，准备好干嘛？我手上的加速完成了，我接下来我可以毫没有顾虑的干嘛？加速腿啊！而且你这个加速腿才能把你的身体开出去，能理解我意思吗 ？OK， 再把手跟腿利用腰和核心连得紧一点，配合的密切一点。所以为什么是叫蛙泳配合？明白了吗？不是手做完再蹬腿，那还是蛙泳分解。OK， 再来一遍。收，收，收，收。好多了，这个节奏感就好多了。OK， 然后就是手，手上的事儿图画。蛙泳手只有2个阶段，外扫跟内扫前伸，明白吗？没有外扫、内扫、后扫再前伸，向哪去？肘肩，手肘肩，手跟肘都在肩的前面，在肩的前面回来前伸就行，能理解吗？啥感觉？你回肘的时候，肘蹭到肋骨就行，这儿是后背，这儿就后背了，肋骨在前面，明白？不要往后拔，往后那一下不能让你更快。那外扫跟，看这儿啊，到这儿，到这儿，你都到这儿了，这就阻力来了，到这儿，回来就行了，能理解吗？不要到肩的，不要到肩的后面，肘就多了。看啊，这是肩。可以了，过去就行，不要再往后夹了。嘎吱窝，腋下没有关死的，回来就行，明白？还是一样的分解，走。